系人生如舞台，系真噶。好多时舞台又如人生。我可以话系我喺呢套戏演嘅呢个阿郎咧，你而家会话你系做戏啫，其实唔系噶。好多时你身边好多朋友，可能有好多阿郎喺度，不过你哋唔察觉到，亦都冇机会俾佢哋将佢哋真人真事搬咗上荧幕嗰度。即系你会问点解我做型留长头发会咁怪嘅？其实阿郎喺入边个戏都系咁怪，可以咁讲啦。留长头发未必一定系飞仔，亦都未必一定系坏人。阿郎近时系飞仔嚟嘅，不过而家佢同佢仔咪几好。你咁臭啊！你入咗咩嚟啊？你攞钱唔臭嘅？喂喂，咁臭你啊？喂，唔好搞啦，仲有好多人噶，唔好玩啦喂。不是你老母不要你，是近时你老豆做了些对不住他的事。这套戏算是我近年来比较自己满意和投入的角色。文艺戏其实是挺难去考人的，因为其他戏搞笑啊或者是打斗场面啊，有那些场面是衬托。如果你只是文艺戏，你靠感情感觉是挺难的。你搞我中我一次，唔该你唔好搞我第二次。喺拍完呢套戏之后，个戏俾咗我一种好大嘅感受，就系人生最大嘅启发，唔系话名与利、得与失，系最紧要你似乎有冇拥有过。我谂呢个最紧要。从远处听见叹息的诗，在呼唤着旧日名字。从远处看见某个影子，在挂念着落日情意。挥不去，亦不别离乱水，力掩饰当中伤心的故事。思忆中仿佛早已失去昨天的爱孤单，一生又再开始。尘世里挚爱没法相依，就算活着亦无意义。人远去破碎是他的心，静悄地在滴着情泪。驱不散空虚是谁后悔，但急风早吹干他的眼泪。心非水今天虽再相对，但往日情随着落日而消失去。哭一洒泪，洗不去当天忘情的罪。拥抱着儿子，又再想起悲痛心事。哭去失落，倾出我一生情和意。撕破的前事，也许修补恐怕不易。